我是灭世魔蟒，我的任务就是毁灭世界。这么伟大的任务，看我以后不行。哼，就从这个村子开始吧，村民们都给我出来。嗯，你是谁？就是你是谁啊？大清早大喊大叫。我是灭世魔蟒，是来毁灭世界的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吓尿裤子了？这个人是不是神经病呀？嗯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回去睡觉吧。邪魔竟然敢无视我，你们给我站住！拜托，到底想干嘛呀？就是，哼，既然你们不相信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邪魔样，现在相信了吧？我的房子，你干什么呀？你真的是灭世魔蟒？你这样做是为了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了开心呀！看到你们难过的表情，我就特别的享受。你太可恶了！怎么会有你这种人？你伤害别人来获取快乐。就是你这个变态，我和你拼了！你们是打不过我的。小王子怎么办？这个魔蟒太强了，我们根本打不过他。别怕，古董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哎呦，真感人呀！我差点就哭出来了。哼，魔蟒，你别嚣张，我们这里可是有秘密武器的。嗯，秘密武器？那是什么？快让我见识一下。哈哈，你会后悔的。果冻，准备好了吗？嗯，那就让你见识一下呗。爱心攻击什么啊？哈哈，怎么样魔蟒，怎么会有这种攻击竟然能伤害到我？这就是爱情的力量，你这辈子都不会明白的。不，我还没有毁灭世界，我不甘心。